体重近100公斤的女子在网络聊天室用了撒娇的口气，成功钓上了一名男网友。两个人相约在屏东见面，而这名胖妹竟然在饮料里面加药迷昏了男网友，再趁机偷走他的现金还有提款卡。由于胖妹迷昏到有毒品的前科，警方循线将她给逮捕了。他接下来找我的呢？交代清楚啊！没有，他就睡着了，我就走了。 这名消息女子面对警方上门盘查，神色自若，原来她透过网络交友，趁机下药迷奸桃园的卢姓男子，随后洗劫财物就落跑，气得男子报警处理。警方在女子的包包内搜出 FN2 强奸药丸，这名体重破百的消息女子，两人在通讯软体上暧昧不明，甚至邀约男子南下屏东。本来以为美女送上门不吃白不吃，不过两人见面之后依旧不敌色欲熏心，相约开房间，没想到 送上门的嘴边肉没吃成，反倒被迷奸。随后，消息女子接应男友，将财物洗劫一空。被害人称喝一罐啤酒就陷入昏迷，嫌犯坦承他是用 FN2 去迷昏被害人。警方于大悦饭店监视器锁定这名消息女子，由于女子的体型壮硕，过于显眼，被警方一眼认出。随后前往饭店逮人，揪出这对迷魂鸳鸯，将两人依法送办。记者马玉文、钟孟翰，屏东报道。